这爸也走了，家产的事儿该掰扯掰扯了吧？行，你看爸走的时候，留下50万和一口锅。我的意思是，50万咱兄弟俩一人一半，这个锅呢是父亲留下的，不管是你保管还是我保管，都行，就是留个念想。哥，你可真是老谋深算啊！爸走的时候原话怎么说的？50万和一口破铁锅，两者选其一。你说你一个养子，拿什么权利和我争个50万？我要钱，听见没？好吧，大哥，我就让你，我只要一口锅，50万给你，就当是报答这父亲这几十年的养育之恩吧。行，你能这么想就明白了。那咱们以后老死不相往来。哎，一红。哎，那个大哥，就是我看见你那门口有个铁锅是吗？那铁锅是你的？对，那个是我老父亲留给我的。好，是这样呀。那个，我们领导想请你过去说一件事儿。行吧，反正我一无所有，我也无话说，走吧。行，您请。来，你来吧。请进。哎，弟弟。哎呀，哥，整整8年没见了，啊，是把大哥都忘了。您那么老谋深算的，还能忘了我的弟弟啊？哎呀，你现在可是大老板了，那口铁锅。好像给你不少的寄语吧。当年可是你主动放弃的啊！你，哎，你说咱爸穷了一辈子，临了临了了，也没有冬粮可过的。他当年和老先生说好，这个锅与金钱无关。虽然老先生发达了，他们曾经说过有福同享，可是爸爸。怎么也不愿意去求老先生，这不一躲躲了几十年。这人不在了，爸肯定。你知道这个内幕，你肯定当时就知道。爸给原本的意思是50万给我，然后把这个锅给你，让你去找那个老先生。没想到我这个好弟弟啊，能告诉哥哥为什么？哥，当时你可比我有前途、有才多了。这一口锅给了你，你会有更大的发展。弟弟要那50万足够生活了，兄弟情可不止一口铁锅。走吧，跟我去你的公司转一转，我可想见识见识，好吗？哎，走吧，哥，你才是真的老谋深算呀！哥哥，我得感谢你，感谢你当年的用心良苦啊！走，去哥哥公司干干去。边走边说，走。